又要创业？我新认识了一个朋友，说是有一个很好的机会，这次我一定不会失败的。再说了，不是还有大哥你给我兜底吗？你决定了就行。被骗了？嗯，他卷钱跑了。借多少？5万。大哥你最好。我借条钱了。我是你亲妹妹啊，就5万还要我欠借条？你之前不是一直给我兜底的吗？跟人借钱还要理直气壮，你很骄傲。我亲兄妹也要明算账。利息3分，这么高，2个月内还清，你也太过分了吧。签不签随你。部署一下。不需要。现在需要。你문자왔는데委屈，委屈就别沦落到求人借钱的地步。还差200。顾总，大小姐会恨您的。恨就恨吧，总好过以后轻信别人再吃亏。24小时保护好他，不能再有半分差池。是，顾总。那个骗子呢？已经抓到了。你知道该怎么办？毕竟我们是良好公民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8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805度的你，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